哇塞，太脏了吧，好恶心啊！我们家有个好习惯，每个月都会定时给洗衣机洗个澡，要不然这衣服都白洗了。直接倒进去，不用放毛巾啥的。打开正常洗衣模式，它是不需要浸泡的，轻松快捷。即使是缝隙里面的脏东西也能清洗到。洗完还能闻到一股淡淡的清香，赶紧都试试吧。谁不是坚信它从有到无，可是那记忆却无法消除。谁不是害怕夜归